不断的深化与突破，沉深探究宇宙生命的本质。长期钻研东西方美学，陈山近年来逐渐发展出一套属于自己的绘画语汇和技巧，开创出极具个人特色的写意风格油画作品。这一次无影符之界，延续他以抽象诗意山水捕捉无影宇宙中心理精神及物质的种种现象，他不求形似，而重气韵与神似，以写胸中之意气。作品构图极简，笔触奔放，色彩触动人心，在通透的光影中呈现山水的空灵与优雅的知性。陈山将外在的感官经验内化为心灵美感，这不仅是外在的学习，也是一种内化的自我修行。画作如同艺术家身体一部分的延伸，艺术本身就像一面镜子，在欣赏艺术的同时，也让每个人的思考可以从内心扩及外在世界。陈山渴望在有限的生存里洞观无限的可能，在精神深处对存在做极限式的探索，这是支持他不断创作的内在动力。从东西方思想深入创作的不断深化与突破，各种意象或飞跃或潜伏，创作性表现色彩的速度感与空幻的意境，探究作品所传达的宇宙生命的深切本质。时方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